搬家的那天是个阴雨天，雨滴敲打着落地窗，发出单调而持续的声响。我拖着行李箱踏进这套位于42层的顶层公寓，心情复杂的难以名状。公司的调动让我来到这座钢铁森林般的城市，高昂的房租几乎榨干了我所有的积蓄，但至少这里的视野足够开阔。先生，这里就是您的新家了。中介小姐的声音在空旷的客厅里回响。顶层的好处就是安静，而且她指了指天花板，您还有专属的楼顶使用权。楼顶？我抬头看看天花板，心中涌起一丝好奇。签完合同后，我迫不及待地找到通往楼顶的楼梯，推开那扇厚重的铁门，眼前的景象让我彻底震惊了。这哪里是什么普通的楼顶平台，简直就是一座悬浮在云端的空中花园。绿意盎然的藤蔓沿着精心设计的木质支架攀爬，各种我叫不出名字的热带植物错落有致地分布在整个空间里。有些植物的叶片大得像蒲扇，有些则开着绚烂的花朵，散发着淡淡的香甜味道。最让我惊讶的是，在这钢筋水泥的都市丛林中，竟然还有如此茂密的绿洲。我小心翼翼地走进花园深处，脚下踩着松软的腐叶土，耳边隐约传来水流潺潺的声音。转过一个由竹子搭建的小径，我发现了一个小型的人工水池，池水清澈见底，几条金鱼在其中悠然游弋。周围种满了各种蕨类植物，营造出一种原始森林的氛围，真不敢相信。我喃喃自语，在这样的城市里，竟然还有这么一片净土。更奇怪的是，这座花园看起来无人打理，却生长得异常茂盛，每一片叶子都绿得发亮，每一朵花都开得正艳。我在花园里转了整整1个小时，没有发现任何自动灌溉系统，也没有看到园丁留下的工具，但植物们却长得如此繁茂，仿佛有什么看不见的力量在滋养着它们。那天晚上，我在客厅里整理行李时，心情前所未有的愉悦。透过落地窗，我可以看到楼赖花园在夜幕中的轮廓，那些植物在城市霓虹灯的映照下显得更加神秘。我想，也许这就是上天对我的补偿，虽然要承受高昂的生活成本，但至少我拥有了这座城市中最珍贵的东西，一片属于自己的自然天地。搬进新家的第3个晚上，我被一阵奇怪的声音惊醒。那是一种很难形容的声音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摩擦，又像是在窸窸窣窣地移动。声音很轻，但在深夜的寂静中显得格外清晰。我睁开眼睛，看看时钟，凌晨3点17分。起初我以为是隔壁的住户，但很快就意识到声音是从楼上传来的。楼上？我住在顶层，楼上只有花园。好奇心驱使我起床，穿上拖鞋，轻手轻脚地上了楼顶。推开铁门的那一刻，我愣住了。花园在月光下呈现出一种诡异的美感，那些在白天看起来普通的植物，现在仿佛都活了过来。微风吹过，叶片发出的摩擦声正是我刚才听到的那种窸窣声。但更让我困惑的是，我清楚地记得昨天那株巨大的龟背竹是靠着东侧的围栏生长的，现在它怎么出现在了花园的中央？我揉了揉眼睛，以为是月光造成的错觉，但走近一看，地面上确实有拖拽过的痕迹，几道深深的沟壑从东侧延伸到中央，周围的泥土还很新鲜。植物怎么可能自己移动？我心中嘀咕着，但理智告诉我，这一定有合理的解释。也许是有园丁趁夜里来打理，只是我没有注意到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开始有意观察花园的变化。每天早上上班前，我都会在楼顶转一圈，暗中记下一些标志性植物的位置。令人不安的是，几乎每隔1-2天都会有植物换位置，有时是一小盆多肉
从南侧挪到了北侧，有时是一整排的蕨类植物往中央聚拢了一些。最诡异的是，这些移动似乎都有一个共同的方向，都在向花园的最深处聚集。我试图向邻居打听这座花园的情况。住在41层的李先生是个50多岁的商人，平时看起来挺健谈的，但一提到楼顶的花园，他的表情立刻变得僵硬。花园？你是说楼顶那片地方？他的声音有些颤抖。我劝你最好不要去那里，特别是晚上。为什么？那里很美啊。而且没有为什么。李先生打断了我的话。总之你最好离那地方远点。说完，他就匆匆关上了门。类似的对话在其他邻居那里也发生过。40层的张阿姨一听到花园2个字就脸色煞白，连连摆手说不知道，不知道。39层的小夫妻更是直接告诉我，别去招惹那些东西，安安静静住着不好吗？这些反应让我更加好奇。一座花园而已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这么忌讳？我决定调查这栋大楼的历史。通过物业管理处，我了解到这栋大楼建成于5年前，而楼顶的花园是在3年前由当时的顶层住户建造的。那个住户姓陈，是个30多岁的单身女性，在一家园艺公司工作。陈小姐人很好，对植物特别有爱心。物业经理告诉我，她把整个楼顶都改造成了花园，花了不少钱呢。那她现在在哪里？为什么搬走了？物业经理的表情变得奇怪。她没有搬走，她是失踪了。失踪？是的，就在2年前的一个夜晚。她的家人报警说联系不上她，警察来搜查过，但没有发现任何线索。房子里的东西都在，连钱包和手机都没带，就好像人突然蒸发了一样。物业经理顿了顿，接着说，更奇怪的是，从那以后，花园里的植物长得更茂盛了。明明没人打理，却比陈小姐在的时候还要繁茂。这个消息让我背脊发凉。当天晚上，我拿着手电筒再次来到楼顶。这次我不是被动的观察，而是要主动寻找答案。我从花园的边缘开始，仔细检查每一寸土地。在靠近东北角的地方，我发现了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几块看起来像是骨头的白色物体从土里露了出来。我用手指轻轻拨开表面的泥土，心跳加速。那确实是骨头，看形状像是人的手指骨。我继续挖掘，恐惧和好奇心交织在一起。很快，我发现了更多的骨头，还有一些腐烂的布料碎片。在更深的地方，我甚至找到了一个女士的戒指，上面刻着 CY 的字母，陈小姐的姓名缩写。但真正让我毛骨悚然的不是这些骨头，而是周围的土壤。那些骨头埋藏的地方，土壤异常肥沃，呈现出一种不自然的深黑色。而且我注意到那些长得最茂盛的植物，它们的根系都深深扎向这些骨头埋藏的区域。一个可怕的念头在我脑海中形成，这些植物是在以人体为养料。我想起了这几天观察到的植物移动现象，它们不是被人为挪动的，而是真的在自己移动，向着养分最丰富的地方聚集。我想起了邻居们的恐惧反应，想起了陈小姐的神秘失踪，一切都开始有了合理的解释。这座花园，这些美丽的植物，它们不是普通的观赏植物，它们是某种变异的具有攻击性的生物，以人类为食。而陈小姐很可能就是第一个受害者。意识到真相的那一刻，我本应该立即逃离，但某种莫名的力量让我留在了原地，仿佛被什么东西迷住了一般。月光下的花园呈现出一种诡异的美感，那些我曾经欣赏的植物，现在看起来像是张牙舞爪的怪物。巨大的叶片在微风中摆动，
像是在向我招手，藤蔓缓慢地伸展着，仿佛要将我缠绕。最可怕的是，我能感觉到它们在注视着我。虽然植物没有眼睛，但我能感受到那种饥饿的贪婪的目光。我试图后退，但发现脚下的土地变得异常松软，仿佛要将我吞噬。低头一看，我的双脚已经陷入了泥土中，而周围的藤蔓正在悄无声息地向我爬来。该死！我用力挣脱，但那些藤蔓的力量比我想象的要大得多。它们缠住了我的脚踝，开始向上攀爬。我能感觉到它们表面的细小触手正在试探着我的皮肤，寻找合适的入侵点。恐惧让我爆发出前所未有的力量。我挣脱了脚踝上的藤蔓，踉跄着向楼顶门口跑去。但花园仿佛活了过来，试图阻止我的逃脱。原本平坦的小径变得崎岖不平，那些巨大的叶片像墙壁一样阻挡着我的去路。更可怕的是，我听到了植物发出的声音，不是风吹过叶片的沙沙声，而是一种类似于呼吸的有节奏的响声，仿佛整座花园都在呼吸，而我就是它要吞噬的猎物。我奔跑着，拼命地推开那些试图阻拦我的枝叶，手臂和脸颊被划出了无数道血痕。身后传来窸窣的追逐声，那些植物真的在移动，而且速度比我想象的要快。终于，我看到了楼顶门口的铁门，但就在我伸手去抓门把手的时候，一根粗壮的藤蔓从天而降，缠住了我的脖子。我感觉到呼吸困难，视线开始模糊。就在这个绝望的时刻，我想起了口袋里的打火机。在城市生活的压力下，我偶尔会抽烟。我颤抖着掏出打火机，点燃了缠在脖子上的藤蔓。植物对火的恐惧是天性，那根藤蔓立刻松开了我，整座花园都发出了一种凄厉的类似于惨叫的声音。虽然我知道植物不会叫，但那种声音确实存在，它直接传达到了我的大脑深处。我抓住机会，冲向铁门，用力拉开门栓。就在我即将跨出花园的那一刻，回头看了一眼，月光下，整座花园都在扭动着，那些植物像是在痛苦地挣扎。我看到了更多的白骨从土里露出来，不只是陈小姐一个人，还有其他的受害者。这座美丽的空中花园实际上是一座绿色的坟墓。我逃回了公寓，立刻收拾行李。天亮后，我就会搬离这里，永远不再回来。但在我离开之前，我在网上发布了这个故事，希望能警告其他可能的受害者。现在，当我在新的住所写下这些文字时，偶尔还能听到那种窸窣的声音。我知道那只是风声，只是我受到惊吓后的幻觉。但有时候，在深夜时分，我还是会怀疑，那些植物是否真的只存在于那座花园里，还是说，他们已经找到了传播的方式，正在这座城市的其他角落生根发芽。城市中的绿化带、公园里的古树，甚至是办公楼里的盆栽，我开始怀疑所有的植物。也许，在我们追求与自然和谐共处的同时，某些东西也在悄悄地觊觎着我们。在这座钢铁森林般的城市里，也许最可怕的不是冷漠的人性，而是那些我们以为无害的绿色生命。他们静静地等待着下一个被美丽表象所迷惑的猎物，而我只是一个幸运的逃脱者。